没吃饭吧？我回来工作了，你都没变。嗨，太阳在死。喂，妈。小林啊，您的工作早出晚归还没几个钱，还是赶紧给我回来结婚生子，我就安心了。妈，你弟弟爱吃蘑菇和牛肉。等你弟到北京，记得多给他买一点儿。我好像发烧了。那行，我不说了，你赶紧睡觉，明天自己买点药吃。小林，我们分手吧。下周我订婚，跟初中同学。我妈总是说你一个女孩子太野了，不是老老实实过。喂，峰峰啊，怎么了？姐，你在哪儿？我按地址敲门，他说这儿没人啊。什么？你在哪儿？903。姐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我这儿有点乱，我给你开个房间吧。妈都说了，不该花的。我现在就过来啊。这儿啊，你还喝那么多酒，明天我就告诉妈你骗她。峰峰，昨天晚上不好意思啊。我知道，妈对你比对我还苛刻呢。喂，妈。我怎么生你这么个不懂事的女儿？要是你弟弟不说，你还要骗我多久？没什么本事就别在外面瞎混，你让我脸往哪儿搁？让你省钱给你弟弟攒着上大学娶媳妇儿，将来考个公务员过日子。你倒好，你就这么折腾，对象让你谈跑了，工作还养活不了自己。你要是不会赚钱，你就赶紧给我回来。